开花了，他跟我很友好。你觉得让这个迅速开花的秘密是什么？我觉得就是要夸他，花跟人一样的，当你夸他，你经常看他，你说长得真美呀，欣赏他，然后夸他漂亮，他就长得真好。我有好几盆呢，这个花，而且一年四季都轮着开花，真的是看着他很幸福。自信都是夸出来的。一个孩子，你不断夸他，一个人不断夸他，他就会变美，他的五官呀，他的长相都会变美。有一个日本人，他做了个实验，就是拿两杯水做实验，一杯水是天天夸奖他、赞美他，说你很漂亮，你很美，我爱你；另外一杯水就对他说一些非常恶毒的话，就是厌恶你、你很丑等等。最后，他把这个水结晶了之后做出来的科学结论令人大吃惊：一杯非常漂亮，结晶出来那个花纹非常美。另外一杯就很丑陋，所以我们对待身边的事物也是，你要喜欢它，你特别爱惜它，它就会跟你相处得很友好。花也是一样，你的秘密是什么？所以我觉得养盆栽不要花太多心思，但是就是要跟它交流，就是要关注它，赞美它，你去爱它，它就爱你，它给你开出漂亮的花。这是我的分享，下次见，拜拜。